媽媽一直做野生，在一個太陽公公用閃亮光望見我的早晨，小兔子芙芙很有精神的跳下床。媽媽在哪裏呢？早上媽媽好忙碌，穿着拖鞋拍踏的走來走去。媽媽今天幼兒園下課，以後我要去米米家玩。這樣啊，好啊，你要來米米家接我喲？咦，我知道啦，芙芙走吧。每天都急忙忙趕去幼兒園。芙芙早晨，小貓米米是芙芙最好的朋友。芙芙，我走咯，要和大家一起開心的玩咯。媽媽說完，急忙地走了。她要趕去上課。今天有畫畫課，老師說我們來畫最喜歡的人吧。芙芙和米米都畫了媽媽，他們一直想着媽媽的臉，心中滿滿的是最愛的媽媽。你們兩個畫得真好，老師稱讚着。好想早一點給媽媽看。幼兒園放學後，他們出發前往米米的家。媽媽，你看，就是米米畫的。米米馬上拿畫給媽媽看，空氣中飄着奶油的香氣。這些餅乾是我和媽媽一起做的。米米高興地說，大家一起吃了餅乾，玩了拼圖和扮家家。去走，叮當，一定是媽媽來接芙芙了。一打開門，是奶奶站在門口。